嗨，大家好，我是尼克拉斯杨。一直有超多朋友给我留言，让我讲一下海奥华预言。说实话，很多人觉得这本书都不靠谱，因为什么遭遇外星人被带到其他星球的这种故事过于玄幻。但是我上个周去泰国旅行的时候，坚持读完了这本书，发现好像有点意思啊。海奥华预言它和圣经里的神耶和华有关，而且更加玄幻的是，我发现佛经也有很多章节释迦牟尼他也去过海奥华星。海奥华预言法语原文叫做《被绑架到第9星球记》，日文的书名最全面，叫做《超巨大宇宙文明的真相》，从进化最高第9级行星带回前所未有的精确外太空情报名字非常长。日本的封面下面还写道，海奥华预言和日本在19世纪流传的神秘文本竹内文书惊愕一致。竹内文书我以后再给大家讲。从这里看，海奥华预言它是集成了佛经、圣经还有日本在内的竹内文书一大系列古代经文，所以它的作者可能是一个每日研究古典经文的大学问家，因为这样才能把所有的里面的故事结合起来，写出一本科幻小说。但问题是，海奥华预言的作者一个法国人Michel， 他的经历有点太普通了。这个米歇尔生于1931年，是一个法国退伍军人和种植园经理，也当过销售员。他在海奥华预言之前，除了给他妈妈写过信之外根本没有写过其他长篇文章，而且他写完这本书之后也没有继续出版像样的书。所以海奥华预言这本书的写作风格不是很专业，一看就像一个流水账一样，走到哪写到哪，一般人看了就觉得非常没有头绪，有点瞎掰的感觉。但是书中的细节研究之后才发现跟古代经文惊愕一致。我发现还有个更奇怪的地方，就是海奥华预言它第一次出版是1993年，那个时代互联网也才刚刚开始，没有什么维基百科，也没有 AI 翻译。所以如果当时一个法国人可以在当时通过自己的搜索和研究，把希伯来圣经、佛经还有日本的竹内文书全部都串起来，写成一篇科幻文，那还真的不是很容易。所以问题就来了，这本书真的是米歇尔瞎编的，还是真实发生的？这个就非常悬疑了。我现在给大家挑一下重点，从希伯来圣经还有佛经这个角度给大家详细分析一下。我们先捋一下海奥华的故事线。1987年6月，58岁的米歇尔他在晚上走出房屋，来到自己家院子里乘凉的时候，突然天空中出现了一束蓝色的光将他笼罩。之后米歇尔感到自己慢慢上升，进入了一个宇宙飞船之中。在他慌乱的时候，传来一句温柔的话，说你不要害怕。之后米歇尔定睛一看，发现一个3米多高的女人出现在他面前。这个女人有金黄色的头发，还有蓝紫色的眼睛，她一说话就露出排列完美整齐的牙齿，让米歇尔无比惊讶。这个女人的皮肤不是白色的，而是比阿拉伯人那种古铜色更浅一点的颜色。她的身材和脸蛋非常完美，而且身上还可以发出一种像气场的能量，一种光。米歇尔进入她的气场的时候，就感觉到特别的放松。这个女人介绍自己叫做 Hell 涛，说她来自一个叫做 Hell Oba 的星球海奥华。她说，我们海奥华人选择你的目的就是带你去我们的星球，看看什么是真理，并且把这个真理告诉所有的地球人。然后在后面的故事里，米歇尔体现了平行时空的超光速旅行，还经历了类似灵魂出体的感觉。当他到了海奥华星球之后，他还和星球中的智贤者对话。这个智贤者使用精神力量刷了下就带着米歇尔的心灵穿越了时间，让他身临其境地体验了地球上古人类的历史。他看到了很多不同肤色的人类，黑的黄的，说这些人其实都是来自不同星球的外星人，他们在地球上建立了先进的文明，但是因为失序的文明扩张，还有人类野心的膨胀，让他们承受到了神的惩罚。于是核战争还有陨石袭击毁灭了地球上的一切。这个就是米歇尔的基本故事。在这里，这个故事里的一切的密钥就是出现在豪华的这个 Hell Oba 的名字里。Hell Oba 也是旧约圣经中最大的秘密。米歇尔说，海奥华就是神耶和华真正的名字。在豪华的预言里，涛提醒人类，我们真正的危险在于我们看不见的地方。所以我今天要特别感谢 Surfshark VPN。
Surfshark VPN 就为你的网络连线打造一个专属的加密隧道，让你瞬间穿越到网络世界的任何角落，骇客、诈骗罪犯都无法破解你的个人资料和网络记录。我这次在泰国的旅行，不管在旅馆还是咖啡店，都全程打开 Surfshark VPN， 太放心了。更棒的是，串流影音也完全不受限，想看不同国家的奈飞特色影片，只要轻点一下，立刻开启韩国、美国、日本甚至泰国的专属影片，瞬间感受不同文化和故事，太棒了！大家有没有发现，很多串流平台、游戏甚至机票、酒店对不同国家都有价格歧视？使用 Surfshark VPN 切换地区，就能发现最优惠的订阅价格，省下的费用都能超过 VPN 的年费了。Surfshark VPN 在全球100多个国家设有3000多台高速伺服器，一个账户全家人都能用。还有 Surfshark Alert 功能，它会即时监控和保护你的个人 ID 和信用卡信息，一旦泄露，第一时间通知你。现在点击影片下方说明栏的专属链接 surfshark.com/NicholasYoung， 使用优学天的团优惠码 NicholasYoung， 马上就可以获得额外4个月试用期。赶快和团长一起打开 Surfshark VPN， 自由探索网络世界吧！感谢大家的大力支持。为什么米歇尔说海奥华是神耶和华的真正名字？因为在90年代后期，米歇尔认识了一个以色列的学者，他和这个学者讨论的时候，刚说到 Hear-Oba 的这个词这个学者马上感到特别震惊语无伦次，之后脸色就变得特别苍白，什么话也没说，直接转头就走了。之后米歇尔就再也没见过这个人。为什么？因为在圣经旧约中，神的名字一直是个禁忌，一个终极的秘密。古希伯来的祭司为了让大家不知道这个名字，所以全部进行了删减。所以在希伯来语的旧约圣经中，神的名字被写成这个单词，英文叫做 YHWH， 4字神名。后世把这个名字念作耶和华。但是如果有的朋友读过希伯来语的话，就知道原文中神的名字这里面是没有什么 A-E-I-O-U 这种元音的，因为按照希伯来语的念法，神的名字是4个辅音字母，念作耶呵乌呵非常奇怪这么念的。为什么？就是因为其中的元音已经被希伯来大祭司给删除了。神名字里面的字母缺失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就是所罗门王为神建立了耶和华的神殿之后，这些大祭司就把神的约柜放在里面。如果按照神的指令，这些大祭司在进入神殿之前没有对自己进行完全的清洁消毒，他踏入神殿的第一步，这个约柜就发出警报，直接启动烈火烧死入侵者。这个在圣经里都是有记载的。所以这些大祭司在赎罪日要念出神的名字才能解除警报，这样他们才能进入神殿去祭祀耶和华。在第一神殿被毁灭之后，约柜也就没了，这些祭司们进入神殿之后也就不再用念出神的名字。而且当时的经文和秘密都是祭司代代口传，所以到现在慢慢的神的名字里面就剩下了4个辅音字母 YHWH， 原因就随着时间、战争还有大祭司的后代的断代就慢慢遗失了。根据希伯来的传说，神的名字特别厉害可以开启传送装置。在大洪水之前，以诺那个时代，有一个和守望者通奸的女子，她就问那些堕落天使你能否告诉你最宝贵的秘密？于是有一个堕落天使就说我可以悄悄告诉你神真正的名字。于是这天使哗一下说完了，说完之后这女子一听这么重复了一遍说的什么东西不知道，然后唰了一下，这个女子就突然被传上了天堂里，就是这么奇幻时空穿越。在书中，海奥华星人涛就对米歇尔解释道，神被忘却的名字就是海奥华。旧约圣经中所有人类和神相遇的记载，其实都是海奥华人和人类的相遇，其中就包括创世纪的亚伯拉罕还有摩西，和他们沟通的全部都是海奥华人。而且这个涛还告诉了米歇尔一个在圣经旧约里出现的一个矛盾记载。在出埃及记中，耶和华和摩西面对面说话，好像人与朋友说话一般。但是后来耶和华说，你不能看见我的面，因为人见我的面不能存活，人见到神的样子就会马上死去。在创世纪18章中还有人见过耶和华，但是他们不会死。当时耶和华在曼利橡树那里向亚伯拉罕显现出来，亚伯拉罕和米歇尔一样都坐在自己门口乘凉。突然亚伯拉罕就看到前方有3个人出现在他对面，亚伯拉罕赶紧跑过去，之后咔嚓一下五体投地说道，我的主，我若在你面前蒙恩，求你不要离开仆人往前去，容我拿点水来，你们洗洗脚，
在树下歇息歇息，我再拿一点饼来，你们可以加添心力，然后往前去。然后亚伯拉罕就赶紧让他的妻子做面饼、杀牛犊，给神耶和华和另外2个天使做了一顿饭，之后摆在他们面前，自己在树下站在旁边，他们就吃了。这3个中还有一个人说啊，你的太太撒拉将来会老来得子。撒拉当时已经90岁了，没有月经，但是最后他还生下了一个男孩。接着这3个人就消失了。所以啊，从这里看，他就是矛盾的，见了神，见了耶和华，其实不会死的。接着后面更有意思，就是到了19章，这3个人又去了传说中的罪恶之城索多玛和俄摩拉。这时候有2个天使在地上，还有神耶和华在天上，也是3个。2个天使他们见了罗德以后，就拉着罗德赶紧跑，说是耶和华要灭了索多玛和俄摩拉。于是他们就跑啊跑，然后突然听到背后一声巨响，耶和华将硫磺与火从天上耶和华那里降于索多玛和俄摩拉，把那些城和全平原并城里所有的居民，连地上生长的都毁灭了。这3个人中，2个在地上，剩下一个神在天上耶和华，然后咔嚓也扔了一个巨大的原子弹，一下毁灭了整个平原。海奥华人涛在书中就告诉米歇尔啊，这些全都是海奥华人干的，海奥华人就是耶和华。为什么这么说啊？因为它里面还有一个巧合，就是米歇尔在书中强调，海奥华人他们是高3米左右的雌雄同体，而且他们留的长发啊，外表更像女人，这个就非常诡异了。因为这个解释了创世纪19章的一个匪夷所思的逻辑。以前很多人都认为索多玛和俄摩拉被灭亡的原因之一啊，就是他城里的男人都是同性恋啊，人们认为他们要把这2位男性的天使都给那个了。创世纪19章是这么写的，在这2个天使进入罗德家之后，索多玛的男人从老到少全都出来，团团围住罗德的房子，对罗德大喊大叫说，今天晚上到你家中做客的人在哪里？把他们交出来，我们要跟他们性交。这个是圣经当代译本修订版啊，原文翻译的非常直白。所以当时我就在想啊，这古代的罪恶之城要说无法无天，那是符合逻辑的。但是如果说一个城里的老少爷们们全都是同性恋，还要把男性天使给那个了啊，这个是不符合性别爱好的统计学原理。所以根据米歇尔这么一解释，说海奥华居民都是女性外表的雌雄同体，那索多玛的男人见到了这么完美体型的女人一样的这种人类，起了邪念，这段就非常符合逻辑了。接下来的故事就更加巧合了。米歇尔被涛带到海奥华星球之后，他发现这个星球是一个金黄色的星球，整个星球上极度纯净，所有的颜色都比地球上更加鲜艳，鲜艳到人类看到那里的光和色彩之后都有一种这个缤纷的感觉，之后它会产生一种醉酒的沉醉感，所以要戴上一种特殊的面罩才可以在海奥华星球上行走。而且海奥华星球上的夜间也非常亮，根本不用照明，大家都能看得见。海奥华星球的人身材高大挺拔，3米以上。米歇尔强调他们的牙齿非常整齐，整齐到他一看就无比惊讶这个世界上还有这么完美的牙齿。这些海奥华人行走的时候，而且可以通过高科技叫做塔拉进行悬浮飞行，刷一下就飞过了这个河海之类的。这一段的所有描写是在佛经里有记载。又舍利佛，比佛国土黄金为地，昼夜60，与天曼陀罗华，其土众生成众妙华，供养地方10万亿佛，即以时还到本国。这个意思就是佛国的国土那都是金色的，昼夜都很光明，就和早晨60的阳光一样。这里的众生他们乘坐的飞行器是一种莲花，然后呢天上还有一个种光像曼陀罗花一样的散开。而且他们去供养其他地方的佛陀的时候，等到中午饭的时候，他们就可以飞回到自己的佛国里。而且海奥华人吃饭的时候会吃一种食物叫做玛纳白色的，吃了几天之后都不会饿。米歇尔说他自己在涛的飞船里，涛就给他准备了这种食物玛纳。这种玛纳颜色纯白，质地像棉花糖，非常轻，
吃起来就像面包一样，吃了半碗就饱了，而且吃完之后还有一种幸福感。这个外星人涛就解释说这种玛纳就是你们圣经中记载以色列在沙漠中流浪40年的食物。当时海奥华给他们这种玛纳就散在地上，从天上下来的。在圣经出埃及中记载，玛纳有点像珍珠一样的白色小圆球，神耶和华在晚上从天上降下玛纳，以色列人就在晚上把它们收集起来做成饼，但是必须当天吃完，否则第二天就会变臭生虫。它的味道是千变万化的，因人而异。小孩吃起来像蜂蜜，成人吃起来像面包，而老年人吃起来就像油。因为这个东西是外星的食物人类根本吃不惯，所以当时以色列还对神耶和华抱怨说你带我们出来做什么？我们还不如去埃及里做奴隶，至少有菜和肉吃。结果神耶和华一听就非常愤怒一群妄议的不孝子孙们于是一下咔嚓一下就灭了好多抱怨的以色列人。到了现在，以色列跟全世界所有的人都不知道玛纳是用什么造的，完全不知道。在书中涛还跟米歇尔解释，地球现在属于1级文明，还在幼儿园里，而海奥华星球属于宇宙中的高级文明，第9级文明，在进化上属于最高级。在海奥华星球上还有7个最高级的进化大师，他们都坐在一个半圆形的特别座位上，而且坐姿都像佛祖一样呈莲花座，然后他们身上散发出金色的光环，这光环看起来像一种特别浓厚的雾气。这些大师们周围还会出现强大的粉色气场，这些大师在冥想思考的时候，这些气还会变得更加柔和。而这7个大师中，进化程度最高的叫做托拉，这托拉也是旧约摩西5经的名字，意思就是指导。其实这7个大师看起来就跟佛经中记载的极乐世界中的佛是一模一样的。在佛经中有几个地方非常像海奥华星球，一个就是北俱泸州，第二个就是33天刀立天。在阿含经中记载，北俱泸州的梵语念作 Yudala Kulu， 意思就是最高最盛的意思，和海奥华星球一样属于最高级第9级。北俱泸州黄金为地，昼夜长明，里面的众生身高1丈4尺，1丈4尺就是3-4米，和海奥华人一样高。他们的寿命是1000年，不会夭折，生活平等安乐，没有忧虑。而且更加有意思的是，他们的食物和圣经里写的玛纳是一样的。在大楼探经优丹约品中记载，北俱泸州它生产出一种米，不耕种自然生，出一切味。只要拿着一种类似水晶的珠子叫做焰味，放到锅底下的时候，就可以源源不断地产出这种米。四方人来，悉共食之，食未尽，亦不尽。释迦牟尼其实也亲自见过这个玛纳，而且明确写道，她是一个来自北俱泸州的女人在地球上制作的。这个是在法句经第416颂的解释中写道，说的是在古印度的王舍城有一个类似星际商人的这么一个大富豪，叫做 Jyotika， 他住在一个非常高的浮屠塔里面。在古印度里，普通人只能住在小房子里，只有天人可以住在浮屠塔里面。这个塔还有7层墙，经文中写道，每一层都有一个叫做 Celestial Demons， 就是天界恶魔在守护。另外一种外星人外星保安。这个大富豪 Jyotika 住的他可能是一种叫做 Vimana 的宇宙飞船里，这个我以前讲过。他在当时来到地球之后，就送给当地国王一个巨大的宝石，之后他在地球上就拜见释迦牟尼，成为了一位阿罗汉。这个星际商人的伴侣叫做 Satulakai， 他就是北俱泸州人。当时他和 Jyotika 参加僧团修行的时候，就带了一个水晶炉子，这个炉子就可以自己煮饭，自动生产玛纳和米饭一样。于是他们俩就把这些米饭分给当时的僧人。之后在她的丈夫 Jyotika 成为阿罗汉之后，他们就一起飞回北俱泸州了。接着在阿含经中就记载，北俱泸州人和海奥华人他们的相似程度是 99%。 他们都写道，这些众生自然纯真，不穿衣服也不觉得羞耻，在游泳的时候他们都要脱光衣服在河里尽情玩耍，他们上岸的时候
就穿上衣服，非常自然。释迦牟尼还说，北俱泸州人，其人口齿平正洁白，密质无间。米歇尔见到海奥华人的时候就说道，他饱满的双唇后面排列完美的牙齿，当他微笑露出像贝壳一样的牙齿时，简直令人不肯相信那是真的。当时我也大吃一惊。经中还写道，北俱泸州人他们吃的东西就和玛瑙一样，其主不起，饭中不进，其饭鲜洁如白花具，其味具足如刀立天时。他这个主人不起身，饭就永远吃不完，饭洁净的和白色的花聚在一起一样，和刀立天的食物一样。说到刀立天，这个刀立天可能是北俱泸州的一个更高的存在。在阿含经28章就记载，释迦牟尼曾经插了一下，直接飞到了刀立天里，在里面住了3个月。在巴律语经文法句经解释中还记载，释迦牟尼在刀立天的时候呢，没有合适他物理身体的食物，所以释迦牟尼又飞去了离刀立天最近的北俱泸州那里面去化缘去了。这个不是瞎掰的，维基百科里面就是这么写的。北俱泸州是刀立天附近的人类生物居所，释迦牟尼去化缘的时候没有回到地球。为什么要说这段？因为很多人看到海奥华预言的时候一开始就放弃了，因为米歇尔开头就提出了平行宇宙超光速旅行，说他从地球的海奥华来回飞只要用了9天。涛对米歇尔说他们飞行的速度是光速的好几倍，这个在物理学上是不可能的，物质是不可能超越光速的。但是米歇尔说道，他在飞船中吃了2个药丸，吃完之后他的灵魂从身体上出来，就可以直接看到床上的自己。这个涛就说这个叫做星光体。星光体是海奥华预言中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在星光体状态下，不仅可以穿越空间，而且可以穿越时间。当时海奥华里的有2个类似佛陀的圣贤者，他们把手放在米歇尔的2个太阳穴上，然后这刷的一下，米歇尔的这个心灵体就直接穿越了时间，来到了过去。他身临其境地看到当时人类如何从外星来到地球定居，还有什么亚特兰蒂斯母大陆的开始繁荣还有毁灭的场景。这个超光速旅行的故事和释迦牟尼在增一阿含经中里听法品里讲的是一样的。说是有一天，这个刀立天的最高领袖帝释天突然出现在地球上，他见到了释迦牟尼之后就顶礼膜拜说道，您母亲摩耶夫人现在在刀立天，你现在忙的被阎菩提的人类围绕，现在我们请你去33天为母亲讲法。世尊的母亲摩耶夫人在释迦牟尼出生之后7天就消失了，说是去世了，往生到刀立天。世尊当时就心想现在周围的这些弟子多有懈怠，也不好好听我讲法，这样也好，我就让他们渴望一下佛法，我也不带其他人，就这么走了吧。然后咔一下，这个世尊就从地球上消失了。之后过了一段时间，世尊的弟子还有波斯匿王就开始找这个释迦牟尼，怎么不见了，失踪了找也找不到。于是他们就找了一个天眼通，这个天眼通可以看尽世界3000大千世界，但是看了一遍也没有找到世尊，所以所有的人都伤心欲绝，以为释迦牟尼涅槃了。实际上就是这个世尊一下就穿越了平行宇宙，超光速进入刀立天。这第10天一看世尊驾到又顶礼膜拜，说道，久违了世尊，请跟我来。之后呢，就天女们就带着摩耶夫人赶过来摩耶夫人一看到释迦牟尼就非常激动，说，奉甚久，今来至此，实蒙大幸盼了好久您才能来。之后释迦牟尼就在刀立天讲法，当时有18亿天女和36000天人一直围着世尊听法。讲完了之后，这个第10天就问释迦牟尼世尊，你想用点什么膳人间之食还是自然天食？世尊就说人间吧。然后第10天还问，那我们用什么时间？用人间的时间还是天上的时间？这2个人又在讨论时间这个是一个非常细的细节。因为在俱舍论里讲，人间的100岁是刀立天的1昼夜，所以这个时候第10天要和释迦牟尼确定一下是按天界的时间吃饭，那就慢慢上菜。但是如果要按照人间的时间吃，那得吃快餐，
要不然吃一顿午饭，人间就咔嚓一下过去好几十年，人就坏了。于是这个巴利语经文就说为了找到类似人间的食物，这些世尊他们又一下去了北俱泸州，去吃了好像玛瑙一样的快餐，这个就非常有意思。关于海奥华预言在古籍中的类似巧合我今天只讲了一小部分，里面还有很多种族来源、上古姆大陆跟亚特兰蒂斯的记载，还有轮回预言之类的。米歇尔在书中写的就跟流水账一样，如果你不仔细研究就会忽略很多细节。你要问这个海奥华预言是真的还是假的，这个真不好说。因为米歇尔出版了这本书之后，又写了2本不相关的小说，之后就没有其他作品了。如果他是查古代经文写出来的海奥华，那他肯定还有更多的素材，还可以写出很多续集，然后卖很多钱。但是他就写了这1本，别人采访他的时候就问你写的是真的假的，他只是回答你不必相信，只需要知道。海奥华的其他内容我以后可以在直播里慢慢给大家讲。说起直播，我想咨询大家一件事，就是你们想在直播里听什么主题？故事、最新的科技、神秘书籍，还是什么财经的、股票的之类的？可以在留言下方告诉我，给我一点灵感，我将来为大家准备更丰富的内容。每周直播预计是2到3次，感谢大家，也感谢 Surfshark VPN 的大力支持。好了，今天故事就到此为止了，我们下期再见。